大家好，欢迎回到球季开讲。上期我们聊到沙俄在18世纪末拿下了南俄草原，获得了通向东方的跳板。今天咱们跟着哥萨克的马蹄声翻过乌拉尔山。这次我们不只看沙俄是如何征服这片土地的，而是要把时间线拉长，看看为什么这些曾经横扫欧亚大陆的帝国，像匈奴、突厥、蒙古，怎么就对西西伯利亚平原这片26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不感冒呢？为什么火枪加木船的哥萨克人却能够在这里如入无人之境？我们还是老方法，先定个位：西西伯利亚平原西起乌拉尔山，东到叶里塞河，南抵哈萨克丘陵和萨延岭，北界到北冰洋的边缘海喀拉海。260万平方公里的面积有多大呢？大约是我们上期讲的这个南俄草原的2个半。这片土地最要命的特征不是面积大，而是平得过分，湿得要命。它和南俄草原的平是2种完全不同的风格。南俄草原的平坦是干燥，适合骑马奔跑，而西西伯利亚平原则是平坦泥泞，到处是沼泽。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西西伯利亚平原的排水系统太糟糕了。这片世界排名第3大的平原有鄂毕河和叶里塞河2条大河，它们都是由南向北流入北冰洋的。光看这2条河流的流向，你就知道问题出在哪里了。河流下游在高纬度的北极圈附近，上游在相对温暖的南方。每年春季的时候南边的河水先融化，融化的河水呢开始往北流，可北边的河面它还结着冰呢，这就会造成河流下游无法往北排水，最终在河流下流形成大片的洪涝区。这种现象在我们的母亲河黄河上游也会出现，我们一般叫它什么？叫凌汛，对不对？你想想，每年春汛期间鄂毕河和叶里塞河中下游就会变成一片汪洋。我们暂且不说气候问题，这种逆向排水的河系对定居农业来说简直就是噩梦。巨量水源排不走，就会在地表形成一片片的沼泽。夏天到来的时候无边无际的湿地、泥塘、蚊虫云在这里诞生，最终变成了世界上最大的沼泽区之一。我估计哥萨克人第一次踏上这片土地的时候，心里一定在大骂：这哪是什么新大陆明明就是超大号的泥坑嘛，对不对？加上这里的气候又是大陆性的极端版，冬天零下30-40度，夏天虽然能到20度但只有3个月。植被从南往北依次是森林、草原、泰加林、苔原、冻土。正是这种地理组合才决定了这片大平原在不同时代有不同的地缘角色。咱们先把历史齿轮拨回到公元前后的匈奴时代。当时欧亚草原是游牧民族的天下，匈奴在蒙古高原建立了第一个草原帝国，向西控制阿尔泰山和准噶尔盆地，向北最北也就到贝加尔湖就到头了。因为再往北对游牧民族来说就是生态陷阱了。游牧经济的核心是什么？是大规模的牛羊马群在开阔的草原上季节性的迁徙。冬天往南寻找暖和的地方，夏天往北寻找与水草丰美的牧场，对不对？那这套系统在蒙古草原、哈萨克草原，甚至是南俄草原，它都玩得转。但是到了西西伯利亚平原就卡了壳。卡壳不是因为缺草，而是因为草原被森林和沼泽给切碎了。南部边缘有一些森林草原过渡带还能够凑合的放牧，再往北就是一眼望不到头的泰加林和沼泽。马群进去要么陷入泥潭里面，要么被蚊虫咬死。牛羊根本无法大规模的越冬。更要命的是这里的冬天太长太冷。草原的这个冬季牧场逻辑完全的失效。你在这里找不到御寒的山谷，往南也退不到像河套那样的御寒圣地。所以像匈奴鲜卑柔然这些早期的草原帝国来说，西西伯利亚平原就是一片无利可图的边缘地带。他们的扩张方向永远是向西的南俄草原，向南的中亚绿洲和中原，从来不会认真经营西西伯利亚这片沼泽平原。
这片土地上的原住民乌格尔语族和萨摩耶德语族狩猎部落人口稀少，武力羸弱，既交不出多少的贡赋，也构成不了太大的威胁。游牧帝国他都懒得管，偶尔有一些部落打散了以后往北逃到这个森林里面去，那就算了追进去它也不划算了。这就是为什么西西伯利亚平原在整个古代和中世纪它都是一片历史性的空白地带，不是因为没有人，而是这里的人和事对整个欧亚的格局它造成不了多大的影响。到了突厥时代这种格局还是没有变化。突厥汗国的版图从蒙古高原一直延伸到了咸海，控制了整条丝绸之路的北线，但他们对西伯利亚的这个态度和匈奴如出一辙，边缘化不深入。匈奴人知道他们要什么，要南方的绿洲城邦和西方的南俄草原，这些地方对他们更有吸引力，因为那里有财富、有税收、有地缘价值。而西西伯利亚只是帝国版图上一块模糊的北方边界，史书上偶尔提到的这个伊列艰昆等森林部落，但基本上都只是一笔带过。这不是游牧民族难，那是地缘经济学觉得不划算。派兵进森林沼泽地征服一帮打猎的穷光蛋，能得到什么呢？几张树皮，那不如南下去抢波斯商队，对不对？真正让西西伯利亚第一次进入历史聚光灯的是什么？是蒙古帝国。13世纪的时候成吉思汗统一蒙古高原，派长子竹赤向西北方向扩张，目的是征服森林中的民族。竹赤的这个攻打一路扫到了西伯利亚的南部，迫使当地的狩猎部落臣服纳贡，然后继续向西攻打花剌子模。这是西西伯利亚第一次被纳入一个强大的政治的统治体系。但注意，这不是因为蒙古人想要这片土地，而是因为他们挡在了通往更西方的路上。蒙古人真正的目标是南俄草原、伏尔加河流域、东欧平原，那才是有人口、有城市、有税收的肥肉，对不对？西西伯利亚只是他们眼中的走廊。蒙古人在这里设置几个千户所，收毛皮税，然后主力继续向西推进。既然西西伯利亚被游牧民族这么看不上，可为什么到了16世纪末局面突然就逆转了呢？为什么叶尔马克带着840个人就能够干翻西西伯利亚汗国？为什么俄罗斯人能在30多年里把整个西西伯利亚变成自己的后院呢？答案是技术代差改变了这片土地的地缘属性。火器时代来临后游戏规则彻底的改变了。火神枪和小炮的出现让骑射的优势大打折扣。你骑马冲过来我一枪就撂倒你；你疯狂的射箭我躲在木堡里面用炮轰你。更关键的是，俄罗斯人带来了一套完全不同的生存和扩张模式。他们不靠游牧，靠的是河流、木堡和毛皮贸易。西西伯利亚平原上的河网对于游牧民族来说是障碍，但是对于俄罗斯人来说却是高速公路。他们夏天行船，冬天走冰，比草原上骑马还快。沼泽和森林对游牧民族是死地，但是对于俄罗斯人却是宝库。泰加林里的黑貂狐狸松鼠的这些皮毛在欧洲市场上贵如黄金。更重要的是，俄罗斯人他不需要大规模的移民就能够控制这片土地。他们的策略是点状占领，线性连接，每隔几百公里呢就建一个木堡，强迫周围的这些部落来交毛皮税。那木堡之间呢再通过河流建成网络。这种模式的成本极低，因为一个木堡只需要几十个哥萨克人就可以守住。驻守的这些人员靠当地的鱼和猎物呢就能够自给自足，还能够从这个毛皮贸易中赚大钱。于是呢，在1586年建丘明，1594年建塔拉，1604年建托木斯克，1619年建叶尼塞斯克。短短的30多年时间呢，整个西伯利亚平原就被这张网给罩住了。当地的狩猎部落呢，他们根本也无力反抗，因为他们不仅人口少武器也太差，组织能力呢还非常的散乱。这一次，俄国人不再把西西伯利亚平原看作边缘地带，而是变成了通向东方的战略通道。
你仔细看一下地图就能够明白。大家看一下啊，鄂毕河连通的是叶里塞河，叶里塞河的支流啊又连通了勒拿河，勒拿河的有些支流呢又跟黑龙江流域非常的近，而黑龙江又贯通了太平洋，所以拿下西西伯利亚平原呢，就等于拿到了征服整个北亚的钥匙。1649年，俄罗斯人抵达鄂霍次克海，建立鄂霍次克海据点。1689年，尼布楚条约的签订，俄国人已经站在了中国北方的边界上。从伊尔马克翻越乌拉尔山到哥萨克人在太平洋边建立据点，只用了短短的68年时间。为什么速度会这么快呢？因为西西伯利亚的地缘结构发生了代际的跃迁，在游牧时代它是生态陷阱，是战略边缘，没有任何的政权愿意认真的去经营它。但是到了火器和运河时代，它变成了一条低阻力的扩张通道，而且沿途没有任何可抗衡的力量。于是俄罗斯人用几千名哥萨克，用几十个木堡，几张毛皮贸易网，就把这片巨大的土地永久性的纳入了版图。到了19世纪，当西伯利亚大铁路修通，石油和天然气被发现的时候，西西伯利亚再一次完成了地缘角色的升级，从征服通道变成了资源基地和战略纵深。今天俄罗斯70%以上的天然气和60%的石油均来自于西西伯利亚平原，这片曾经的历史空白地带变成了支撑俄罗斯大国地位的能源心脏。所以如果要总结西西伯利亚平原的这个地缘逻辑，答案是这样的啊：地理决定可能性，技术决定现实性。同样一片土地，在游牧时代它是边缘废土，但在火器的这个河运时代呢，是征服通道；在工业时代又变成了什么？资源的宝库。匈奴、突厥和蒙古啊，都没能改变这片土地的地缘地位，不是他们不够强，而是他们的生存方式与这片土地的地理特性根本不兼容。俄罗斯人成功了，为什么成功啊？不是因为他们更勇敢，而是因为他们手里的火枪、木船和毛皮贸易网恰好破解了西西伯利亚的地缘密码。下一期我们继续往东，跨过这条叶里塞河，进入中西伯利亚高原，那里的地形会更加的复杂，气候会更极端，但有两个民族通古斯人和雅库特人在那片冻土上建立起了独特的生存方式。俄罗斯人是怎么穿越这片高原，最终把手伸向东西伯利亚山地的？那又是另一个关于地理、技术和帝国野心的故事了。那今天关于西西伯利亚平原球局就讲这么多了。如果您喜欢球学视频，欢迎点赞、分享、加关注。如果您有更多新奇特的观点呢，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来讨论，一起来学习。下期再会。